王麒麟、李洋拿下羽球男双金牌，脸书上 po 图刷一整排国旗，告诉全世界我是李洋，金门人，我来自台湾。王麒麟也刷2排国旗，我是台湾羽球选手王麒麟，还要写英文 I am from Taiwan。不止林洋配，台湾女力也超爱国。 女子拳击黄晓雯挺进4强，确定至少铜牌入袋。她在脸书分享比赛照片，左手华丽刺青，超吸睛。其实今年5月全大运，黄晓雯手臂刺青就受到瞩目。仔细看看，上面有小飞象、美人鱼、小木偶，多种卡通图案，手臂内侧还有台湾图形。 黄晓雯这次前往冬奥比赛，也向外国媒体光荣展示，说这是刺上我的国家代表台湾的符号。东京奥运台湾代表队表现超赞，选手们宣誓我台湾我骄傲。 有黄金右臂美名的田径标枪国手郑兆村，也在7月底分享练习影片，特别注明要让全世界知道这只手臂 Made in Taiwan。很欣慰啊！希望在台湾的，就是任何国际赛事上面，然后可以听到台湾的国歌，看到台湾的国旗。全民疯奥运，大家都想在冬奥会场看见台湾健儿超强战绩。 拿牌的几率会很高，所以大家就会疯着想看这样。今天因为上班，所以可能就是看重播就好。自己的表现，重播也要看，是不是？哦，对。这次赢得很多奖牌，大家都很疯狂这样。这边很多人在看吗？很多，大家都一直抽现实动态。看奥运热潮前所未有，代表队选手让世界看见台湾，台湾民众倍感光荣。3立新闻黄大丰、周宁台北报道。